气场，一开始就在整人的工作。Terry， 我觉得他转变蛮多的，因为一刚开始进来的时候，他很难接近，真的，而且他眼睛很沙，就觉得我很难跟他讲话。他有那个狠的感觉，跟那个面线同一挂。我讲那时候甄选会的时候，他就跟他哥，还有他大概四五个朋友，全部穿黑色，黑衣服、黑裤子、黑头发。对，而且我觉得有去参加第二次一定有印象，他们就全部坐在旁边，然后王小姐尿尿就全部眼睛会这样。有上次该左脚，我那时候在他们旁边，然后他们每个人啊，梗这样子。那个时候真的不逃，为什么？对，就是随时里面可以拿出一把什么东西。不是，那时候我觉得就是很多人都很好，就是很帅什么，然后就有时候会看人家，就是因为我刚看他们，就是觉得他很厉害，就自我介绍都很强，就是啊，大家我是阿本，因为那我们那时候对，大家好，我是阿本，就你们都很紧张，然后他们这样就觉得很。就更那为什么要在台下吓别人才唱？我们就一直看，对啊，就觉得很多人，然后很紧张，然后大家都很帅，真的。好，看完弟弟，看哥哥王子。足球生意，今年17岁，身高143公分，体重5公斤。哇！兴趣是打球、唱歌。小声一点，小声一点，小声一点。是录啊？没有，就来唱一下周杰伦的《世界末日》。想象爱伪装掉下的眼泪，点点头，好像只有我疲惫。我只求能给一点的时间来陪，但愿绝望和不愿中高飞。的朋友奇怪了，我黑到这种程度，你看你现在白的，我不知道为什么会那么黑，哎，真的很黑，而且变这么白，而且重点是那个周杰伦的歌词这个部分，因为那时候就是我刚刚说，就是我们逛街逛到一半，对啊，突然上去唱就忘词了，但感觉还蛮有大将之风的，对不对？好，下一个是谁啊？小兵。各位评审大家好，我是31号詹善哲，然后我身高170公分，体重是58公斤，今年18岁。那我兴趣是唱歌跟跳舞，那我今天要带来的是模仿滨崎步唱歌，谢谢。哦，那时就滨崎步了嘛。表演的时候，然后那时候评审那个有一个评审叫 A 嘛，就是那个名模，然后因为我那时候都会对评审放电嘛，然后之后那个 A 嘛，他就看着我这样，好骚，对，而且你前面那个很狠的舞蹈，想象不到后面很用假音唱滨崎步的歌，很跳痛。我有个问题一直记在心里，这半年我一直很想问他，都不敢问。就是大家都知道小兵是个很可爱的小男生，那时候第二次复试的时候，我跟敖群一到，然后就他们，我就听到小兵他站在门口那边跟朋友聊天，然后一进来就听到他看敖群都陈冠希，然后结果他就那时候我跟敖群站离他们很远嘛，然后我们在角落，那时候我就眼睛上一直看其他型男，然后就看一看，就觉得小兵怎么一直看着敖群，看敖群眼睛一直盯着他，然后我就在没有，对，很夸张，真的很夸张。跟小贤说他在看我一眼，我马上冲去揍他。人家真的一帅，真的，说你帅也不行。
行，太超久的。那时候我就是想说，奇怪为什么要一直看他？我也是，我一直跟他对到眼，然后我一看啊，别走，然后我就看下去。小兵，你那个时候观察对到，其实挺我那个敖犬之前我就看过他的相簿了，就觉得哎，看过哎。是为了他来的吗？没有没有没有，因为我朋友之前就有说到他，然后我就看他相簿，就还蛮像陈冠希的，然后就本人超像，就是抱着来看明星的心情再来参赛，并不是想做表现。不会啊，小兵的那个转折点是徐老师那一集，对，那一集真的让堂主见识到，对，不是只是漂亮可爱的清秀的脸孔，他是有一些料的，真的，小兵很棒哦，谢谢。下一个来看看多多。那我习惯在唱歌之前做一个暖身活动。不会是 Vicky 在健身？怎么了？现在我要唱的歌是 Tank 的《给我你的爱》。哦。多少？给我你的爱，让我背着你去未来。你制作单位要爆你一个料，其实多多的妈妈有偷偷寄来都寄资料过来，你自己一定不知道吧？你自己知道吧？你今天才知道，妈妈有望子成龙的心情。先别哭多多，你妈妈又不会出卖你，她为了你可是用心良苦，跪下好谢谢妈妈。好，来下一个谁？哦，小玉哦。我姓鸡，我今年21岁，172公分，60公斤，现在是明传大学，然后是我学校，平常就喜欢弹吉他，然后唱歌啊。你再美的，怎么了？腾腾！那时候我是民谣歌手，现在变成 rocker 歌手了。对啊，你那个时候有清纯的感觉，现在就是有一点 Andy 哥上身，稍稍邪恶一小点。好啦，来来来，大家讲一下小玉那个时候刚进来，大家对她的感觉。小马，他说第二次复试的时候，就是我们去练下午的时候，看到我的时候，看到他唱歌，我就哇。真的，唱起歌超屌的。很有趣。那现在呢？觉得他？不爽的感觉。还有谁想讲？敖犬讲一下好了。跟你完全不同挂的那个那时候吧，对不对？就是复试的时候，他还跟我装熟。怎么说？小玉爱装熟的糗事，广告后暧昧公开。我做秀啊！你说他还跟我装熟？怎么说？怎么说？那时候就是我们选完了，然后。其实你知道到一个新的环境就会很想要找朋友，因为会很寂寞。然后他就是一直找我去打撞球。然后我就不想去一直打。刘新玉，你的球技咱们上次看过，不过小玉你还真会装啊，大刚认识的时候就会扮猪吃老虎啊。小玉也是从一开始就塑造出他这个花花公，不是花花公子啊，应该说贵公多多情美少年的形象，是不是？没有，现在已经变了。我现在都跟男生住在一起了。真的，变超乖，变成喜欢男生吗？好了，来下一个威廉。大家好，有点妙。哇！台北体院，兴趣是看王建民比赛。刚刚是竞技啦啦队。耶！额头我真的比较瘦哎。成功了！你的出事就是翻三个跟斗这样，然后倒立，你很另类。其实我一直觉得自己不会上，就是我知道刚好大家，因为我真的表演不好，那时候我不知道说，因为我第一次试，然后就觉得不会上，所以就没有再强过要准备第二次。
所以就过来就翻跟斗，可是就是大家啊就很我觉得他讲话只要超过三句他就生气了就觉得自己真的很幸运，很幸运，就走在这边，也而且他加入时间比较晚嘛，弟弟那时候对他到现在有什么印象不一样的感觉，就是他变得比较放，他一开始来的时候都一个人坐在那边，就是像来做空了这样。好，然后就慢慢的就比较敢讲话，对对对对，现在超敢讲话，超敢吗？不是，他现在讲十句话哦，有九句话都被盖掉，有一句话就是可能大家都听到，九句话都是大家在讲话就自己冒出来，嘿，对啊，嘿啊，嘿啊，最迟那不是跟堂主一样吗？不是，是我在讲的时候，我要插进去的时候，怎么节奏就不一样？哦，原来你接的已经是人家三句以前的了，对对，我也有这种困扰。没有，威廉是真的长得很帅，然后而且他那个感觉很挺拔、阳光，对，但变胖了。是吗？不是裤子缩水吗？他很 care 这个，要小心。你觉得呢？要瘦，还是要瘦？然后，耶，下一个什么人？小马。大家好，我是小马，身高172，体重60公斤，已经入普普，目前就读辅仁大学。平常最喜欢就是健身，玩扑克魔术。那我今天带来表演的是扑克魔术。哦，你把我抽张牌之后自己拿着，好，不要给我看哦。好，自己拿着。哎，你帮我看一下。小马，大家好朋友。叫什么牌吗？好，你帮我放。